近日，女翼装飞行员在张家界天门山取景拍摄极限运动短纪录片时不幸失事的消息引起广泛关注，一时间网络上出现了不少对该项运动的不同看法。据悉，天门山是翼装飞行世锦赛的举办地，每年吸引不少来自全球的翼装飞行运动员前往参赛或训练。在2013年举行的第二届翼装飞行世锦赛上，匈牙利选手维克多·科瓦茨在试飞过程中不幸失事身亡。2017年，有着10年翼装飞行经验的加拿大人格雷厄姆·迪金森在天门山进行飞行训练时意外身亡。此前有数据称，翼装飞行的事故率一度高达30%以上。但在中国翼装飞行运动员张树鹏看来，随着这项运动的发展，技术规范不断完善，装备持续更迭，安全性在不断提高。低空翼装飞行呢，我在天门山这个地方，我飞了1060几次。说到这个危险呢，我也遇到过，但是都是一些可以化解很小的这样的一些状况，比如说。可能开伞的时间会晚一点，或者开伞之后伞和人发生旋转，相对位置不对称，然后比如迫降在山上啊，迫降在树上，这些情况都是有的。但是呢，其实我想说的是什么？就是去年啊，我们做了一个就是安全事故的一个概率的统计啊，翼装飞行啊，包括跳伞，就这些运动，它的现在的事故率是在1/1000以下。这个概念就其实。就是怎么样呢？就比开车、比交通事故还要低。张树鹏告诉记者，运动员在进行翼装飞行之前，都会有4个最基本的要求：第一，要在完全符合翼装飞行运动标准的场地，它必须是垂直地面90度的悬崖，且高度达到600米以上，这是硬性要求。只有具备上述条件，运动员才能起跳。第二个是气象条件，要在没有大风、乱流、降水、能见度高的天气下进行。第三，要使用科学安全的装备，包括飞行服、降落伞、头盔等主要装备，以及高度表、飞行电脑等辅助设备。第四个便是运动员要有良好的身体状态及心理状态，只有满足上述条件，才能进行安全的翼装飞行。张树鹏说，翼装飞行并非许多人所认为的那样，是一项非常危险的运动。任何体育运动都存在一定的风险性，需要运动员通过正确科学的方法进行，才可以保证安全，规避运动风险。就像他自己已经进行了3000多次翼装飞行，但受伤几率却非常低。因为它就是一个科学的运动，它非常科学。然后你尊重这项运动，然后你要有这种敬畏自然的这种态度，然后还有对比如说气象条件啊，然后地形环境综合的这种判断，它不是一个冒失，不是一个只有胆量就可以去做的一个运动。